现在车子外面零下30度，车子里面零上30度，太舒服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亮，我是古一，真的是不虚此行呀。看我们到哪里了？这里就是哈尔滨的冰雪大世界。哇，这个真的是第一次见，太壮观了！你们看后面那些建筑啊，全部都是用冰做成的。看，我们走近看一下啊。我们的车停在那里了，我们走近看一下啊。这边有很多这个宣传画儿，全部都是冰雕啊。然后那后面看一下啊，那后面有个很高的建筑，那全部都是冰做的啊，真的是难以想象啊！我现在这个耳朵冻麻了。今天是我们在哈尔滨的最后一天，今天晚上我和古一决定在这个附近露营，然后明天就往黑河走。看一下，真的是特别壮观呀，晶莹剔透啊！然后后面还有很多建筑啊，我们等一会儿进去看，那里面冷不冷？里面整个都是城堡。哇，这全部都是冰了哈！你说这个规模得多大？哇，这个规模得多大？地上是雪，看这个效果图好看吗？那个下面就是松花江啊，松花江，看漂亮不？简直就是用冰雪做成的城堡，看。我们拉近看一下，里面非常大，看。今天是198，然后后天就变成298了，这里面还是收费的。肯定收费呀。对，这肯定收费啊，因为你们看这么大的一个建筑群得花多少钱，是不是？多少人力物力？然后这个就是售票大厅，里面还有地铁啊，但是现在已经下班了，所以说我们来晚了啊。但是这么看一眼还是挺好的。本来想去飞一下无人机，飞进去看一下，就相当于白嫖一下嘛。但是这个天气太冷了，我担心无人机飞进去之后，直接冻得死机、冻炸机的，所以算了。现在我和古一打算在这附近找个地方露营，安营扎寨啊。这个冰雪大世界，以后有机会再看吧。明天我们就往漠河出发啊。现在我们已经找好露营地了。就在这个冰雪大世界附近啊，就我和古一2台车，这个地方特别好啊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这里有一个卫生间，这个卫生间里面还有暖气啊，这个停车场也是免费的。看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2台车，我的车已经收拾好了。看，现在车子不敢熄火啊，特别冷。那我们今天就是正式开启我们的极寒之旅啊，体验东北的极寒天气。看这个过冬的食物也准备好了，腊肉、腊羊排、腊鱼啊。看一下古一，看一下，他这个车超级暖和呀！哇，我一进来一股暖气，真的暖气。外面零下25度，车里面最少零上25度，50度的温差呀。有，你看这个特别暖和啊。就是靠这个软里了，这个采暖就是把这里面那个铁片烧热，然后通过那个吹风，跟吹风机的软里是一样的，然后吹出来。你看，这多好！一共是4根管子。古一啊，我等会儿过来感受一番，好不好？快点，快点！现在车子外面零下30度，车子里面零上30度，太舒服了。这古一车里面太舒服了，我那个车像个冰箱一样，所以说古一还是真的还是比较心痛我，让我在车里面坐一会儿。现在我热的受不了，把衣服也脱了。你们看，你看他更夸张啊，他把这个管子直接放在被子里面，这样的话比那个电热毯还真的还管用。这个烫脚啊，这个特别烫，然后还吹风吹热风，特别舒服。现在我在这个车里面直接特别热，真的热的受不了，受不了。现在我回到我自个儿车里面了啊！你们不要说我钻到古一车里面去睡觉了，
并没有。现在我这个车里面像个冰箱一样，其实并不是说我不想装采暖啊，我这车里面装不了，没有电。像古一那个车里面有9度电，电是完全用不完，我这个就不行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那我就是这么睡觉的啊，看3床被子其实也还好，钻到被窝里面去的话也不能。关键是它漏风，知道吗？你看呢，这前面都是大风子漏风，你看门全部破了，全部漏风啊，漏风。这下面这油已经结冰了，然后给你们看一下啊，我这个没有电，知道吗？啊，那0%的电已经用完了，0%，没有电啊，电热毯都打不着，特别冷，是不是？就这么睡觉。现在古一已经睡着了，古一啊。好了，朋友们准备睡觉了啊！我们明天就前往大兴安岭，去漠河。喜欢我大亮的，点个赞。睡觉了。